废了半辈子的钟灵石竟逆袭成新宠。今年随着道人的莅临，高寿诀商人的身影愈发活跃。更令人惊奇的是，突然出现了一批收垃圾钟灵石的商人，如五行的烈火燎原、破血皇宫等。尽管收购价格和白送一样，但他们一点都不鸡肋。今天大大王说一下或崛起的三大钟灵石，故事便从这里开始了。先说破血狂攻钟灵石，自然要提起破血狂攻这个特技。尽管所有门派技能都在不断增强，但破血狂攻却像被遗忘了一样，未曾有过改动。高额的愤怒消耗使其在性价比上显得捉襟见肘，也使得对应的钟灵石被视为无用之物。然而天机城这一门派却为破血狂攻带来了生机。他的师门技能利器不仅能增加攻击类特技的一定伤害力，更能在变身岩甲状态下将伤害结果提升 20%， 再配备第一单的破风经脉，开局直接就进入岩甲状态，使得原本伤害2100的角色便能爆发出 1.3 万的惊人伤害。很多侠客说破血可需要80点愤怒，即使佩戴愤怒腰带也需64点愤怒，狮驼的临时符最多加59点，根本不能保证每手每合都能使用。其实破血钟灵石除了加伤害外，戒指和耳饰两个部位使用破血狂攻后有一定几率回复愤怒，如五级就是 50% 的几率回复6点愤怒。理论上带上两个五级的破血狂攻钟灵石便能实现第一回合的无限破血，而69-129级都可以使用，经常能爆发出令人瞠目结舌的高额伤害，可被梦幻最强点杀。随着五行山神的崛起，克制五行该技能成为了热门之选，五行钟灵石也因此受到了广泛的追捧。它的属性与健步如飞相同，都是增加等级乘一的速度。以16级套装为例，健步如飞的套装效果是增加14的速度，一敏捷等于 0.7 的速度，相当于20点属性点。而16级五行效果则是对指定五行造成伤害提升 4%， 以人族2000伤害的角色为例，这相当于提升16点伤害。再考虑到人族伤害成长系数 0.67 相当于24的属性点，综合效果基本等同于健步如飞。因此对于伤害超过2000物理角色而言，五行钟灵石无疑是一个更性价比的选择，甚至有侠客2000万一个收购。最后就是宿敌钟灵石，这一钟灵石与气血方刚在属性上基本是一样的，气血方刚增加等级乘7的气血，而宿敌则是增加等级乘6的气血。但宿敌钟灵石更侧重于针对特定门派提升伤害，由于它针对18门派随机性强，所以一下被归类到垃圾的行列。但仔细思考后便会发现其独到之处，需要增加气血情况一般是难度任务，而优先击杀的往往是那些能造成长蹲伤害的门派，如狮驼岭和凌波城，所以针对门派就能精准搭配钟灵石，如16级的宿敌套便能提升 8% 的伤害，这效果堪比携带一套逆鳞套，对于物理点杀而言具有极高的性价比。还有哪种钟灵石实用？评论区见。